萝卜羊头啊。染高头，舌头啊，箍住牙吧。然后，它的上膛，啊，然后这样一掰就可以掰下来了啊。然后他的这个眼睛，开始肉，然后眼睛，那天天天评论让我吃羊羔头的老铁啊，你来了没？帮我点个赞啊！羊羔头又来了，舌头，哦。有点辣呀，洋葱。眼睛。哎呀，眼睛。老弟啊，现在我看了说吃羊头挺火呀，咱也吃一个。哎呀，这家香啊，这啊，不行啊，哇，有点太烫了。太热了，真的香。其实你那回来，哥给他坏了。哦，你俩亲自不来了，你俩那个啥，华为啊，也坏了。就是小窝头。